新加坡如今正在与一场看不见硝烟的威胁抗争，海平面正在悄悄爬升，灾难正在逼近。根据联合国报告，全球海平面上升已经加速，到了2100年可能会比现在高出1.15米。这不是危言耸听，而是科学数据在不断提醒我们，新加坡面临的压力比很多其他国家都要巨大。你可能不知道，新加坡1/3的土地处于低于5米海拔的区域，如果海平面进一步上升，这片繁华的城市可能面临被淹没的风险。而新加坡无法后退，因为这里没有后路，国土本就有限。如今政府已下定决心，用1800万新元启动一个大胆的绝地反击，打造自己的海上长城，以智慧和科技迎战这个关乎生存的难题。今天我们就带你深入了解这个雄心壮志的项目将如何改变未来新加坡的命运。我们接着往下看，首先来聊聊为什么新加坡会面临这样的困境。第一章，新加坡为何无法后退。看上去新加坡是个现代化的繁荣城市，但从地理位置和自然环境的角度来看，根据科学预测，到2100年全球海平面将上升一米或更多，而暴雨、高潮和风暴潮的叠加可能会让新加坡的水位瞬间飙升至5米。到那时，这意味着全国近1/3地区可能出现严重的洪涝灾害。试想一下，樟宜机场、圣淘沙岛、滨海湾，甚至全球闻名的新加坡港口都将面临无法挽回的损失。这不仅是区域问题，对整个城市的生计、生存甚至国际经济活动都是巨大的威胁。正如新加坡副总理严金勇在国际记者会上发言时宣布的，作为国土有限的城市国家，我们别无选择，除了迎难而上。那么具体的新加坡是怎么做的？接下来我们深入探讨海上长城到底是一项怎样的史诗工程。第二章，海上长城，前所未有的大工程。2023年，新加坡启动了一个意义非凡的计划，利用前沿科技和工程设计重新定义沿海防护，特别是在南部滨水区。这项耗资1800万新元的项目，第一步是对防护堤进行详尽的调查与设计研究。这个被称作智慧防护墙的项目涵盖了57.8公里的海岸线，其中重点工程集中在南部的滨水区。防护墙不仅仅是传统的堤坝，而是一种全新的多功能设计，它的核心设计思路是安全和生活场景兼顾。这3道智能保护墙可以根据潮水情况灵活开启和关闭，在保护的同时确保水流流通，让海岸生态依旧保持活力。更让人兴奋的是，未来这些防护墙还能充当桥梁或步道，人们甚至可以从本岛步行或骑行到布拉尼岛和圣淘沙岛，既保护环境又创造了全新的生活体验。当然，光靠防护墙还远远不够，新加坡还在使用其他策略，比如填海造岛，打造新的安全区。让我们接着往下看，第三章，樟宜与长岛多层次防护策略。针对樟宜区域这个新加坡东部的门户，新加坡政府提出了一个多层次的防护策略。第一是防潮闸，这个安装在运河入海口的智能系统可以及时切断潮水倒灌，保护附近的基础设施。第二是抬升海岸堤岸，这些堤岸不仅是保护屏障，同时也被设计成开放的休闲步道，让市民可以近距离感受自然。第三是景观融合设计，每一项工程都致力于将保护措施与原始生态结合，以减少破坏。而更雄心勃勃的是长岛计划，新加坡计划填海建设一座面积达800公顷的人工岛，将它打造为海上综合防线，滨水公园、住宅区、商业区都会集中于这片区域。随着长岛的完成，新加坡就能建立起一套完整的双层防护系统，为全国人民架起一把保护伞。第四章，规划背后决策与成本。当然，一个如此复杂的规划并不会一蹴而就，真正的海岸保卫战早在2019年便已开始筹划。2019年，新加坡首次提出针对防洪系统的中央规划，投资了1800万新元进行研究和设计。然而这只是冰山一角，实际的施工费用可能会远远超出几十亿新元。为什么选择创新防护墙而非传统的泵站系统？答案很简单，不仅减少景观破坏，还能与城市结构完美融合。而这一切都离不开150多位专家的研究与18年的超前规划。那么新加坡是凭什么制定这些超前策略的？事实证明，他从荷兰和英国学到了不少经验。第五章，向世界学习，新加坡如何领先一步。新加坡的海上长城不仅是一场生存抗争，更是一种向全球展示解决海平面危机的范例。而在这条路上，他也从其他国家吸取了重要的灵感，比如荷兰的三角洲工程，全球最著名的海岸工程系统，以多功能设计和自然融合著称，不仅保护荷兰的低地，还成为人类与海洋共生的经典案例。再比如英国的泰晤士防洪系统，利用世界领先的智能闸门技术，为伦敦市区构建了一道坚固屏障。通过借鉴这些案例，新加坡正努力让海岸保卫战不仅服务国家，也为全球低洼地区的防洪斗争提供一个新样板。在全球气候危机面前，新加坡不是被动等待，而是主动反击。他用智慧、科技和坚定的决心告诉世界，
人生存和适应可以完美共存，而它的每一步都可能为其他国家提供启示。你怎么看新加坡的超前规划？认为这样的大手笔是否值得？在评论区告诉我们你的看法。别忘了点赞、分享和订阅我们的频道，关注更多关于新加坡基建故事的精彩内容。